真苦了，不高兴了？大病初愈，懂不懂？不懂。是谁伺候了你一天？我到现在还没闭过眼。不就是喂我吃了药吗？不吃。 还有什么？出汗，长身。所以说好的，结婚，答不答应？我不管，我现在就跟我妈说我要结婚，你也跟你妈妈说，我看着你发。那你是不是还要看、啊、我打结婚报告啊？嗯嗯嗯，我妈回了，她说祝福我们。 嘿，快快快！嗯。给你热个毛巾，擦擦脸。真的是，从小就懒。嗯、躺一会儿吧。 要，有没有出什么事？没事儿，等回去联系。吃醋了？不准！你干嘛？ <laughs> 冷静，大白天的。照顾你一整天了，都没洗澡。等我二十分钟，一会儿我们出去。<laughs> 陆晨。 你当初为什么要离开齐宁啊？我是说，你是不是在工作上遇到什么事情，才决定要走的？不好说吗？让我想想，想想怎么和你说。算了，我不想知道了。 刚来秦宁的前两年，我有三个选择。当时这里的领导来了两个，选人的时候，老队长和我聊了几个小时。他知道我住在北京，离秦宁远，怕我不来。他不是一个擅长说话的人，看着我。 那个寻求好帮手的眼神，让我选择了麒麟。当天来的两个领导，一个在后来的追捕当中被掩护同事牺牲了，还有一个是我的老队长。 那天扫墓的时候，你见过他。上一次你来麒麟，他刚牺牲不久。你给我打电话的时候，我正去他们家，想去看他老父亲。原本该牺牲的应该是我。当地的危险团伙里，我抓过几次惯犯。 老队长的死就是这几个人干的，所以我一直觉得是我连累了他们。后来我交了辞职报告。还有什么想问的？没了。 你难得说这么多话。